柔，真的吗？我温柔在哪？我不觉得我自己很温柔，我觉得我自己是一个讨厌鬼。我只是谦虚一下 ，OK？ 搞不搞懂？我可以说自己，但是你不能说我。我没说你啊，我在应和你。你不需要应和我，我就要应和你。好，我是个漂亮鬼，请应和我。我是一个小漂亮。你不应和我？我可以，我有自己自主选择。帮我染头。什么？染头，我帮你染头、嗯、那你今天怎么没帮我染头？你又没叫我给你染头。我叫了，你这个是大叫。你没叫我，你又没说王毅拜托你帮我染一个头，你有说吗？有说这种话吗？没有。你要是现在想伪造一个也行。我可不是这种人。你头发这么少，还要我帮你揉一揉得了？你再说一遍。我今天就是，我今天给自己染头的时候，发现根本不需要干嘛，因为头发太少了，又短又少。就像洗头一样，就这样。我就是，你洗头还不能自己洗了？怎么吃我的山楂小饼？你自己今天早上让我吃个山楂小饼，我现在吃不行，不行，过时了，时效了，好有啥过期的？啊！你这杯子怎么能喝成这样？别管，你要喝就喝。很入戏，就是说着说着看，来，我来表演一下呢。什么？一个人说 yes， 一个人说 no。yes。你就对着我说。yes。你就对着我说。我对着你了。嗯，起来，坐下。看看我能把你说生气，你说 yes， 我说 no。Yes。 要入戏。yes。no。Yes, no, yes, no, yes, no。为什么要这样子说？不知道，反正上课是这样，我就记得这么一节课。Yes, no, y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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es, no。 Yes, no。 Yes, no。 我怎么想笑啊？我不想有什么哭啊？对啊，就是有人说着说着生气了，你知道吗？啊，生气吧，玄乎吧。可能说着说着就是打起来了。那我说 no， 你说 yes。 yes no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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yes yes。 我想吐。怎么会？我想吐啊！我要喝点水。嘴巴干不干？是啊。你？我不干。丢老师醒了，对的。丢老师现在晕乎乎的，你看他明显还没睡太醒。臭，他头又臭啊？为什么头臭？头油头味。真假的？不要脏我们舅舅。不可能。你要闻他表情那块的，是不是有股油头？没啊，没啊，香喷喷的。嗯，香喷喷的呀。我觉得他滤镜有点太大了。啊，没有啊，真的很香啊。真可爱！我今天出门的时候，我就在想，丢丢在房间待了一天，他好可怜，他肯定很想出去玩，因为他今天一直叫我带他出去玩，但是我没有带他出去玩，我觉得外面太脏了，我觉得他这样活着，感觉他会抑郁。有时候我一个人在房间里的时候，你在外面你会这么想吗？你有双腿，你有手机，可是他什么？我喜欢出去玩啊，不是？你不喜欢出去玩？我喜欢在房间里待着。对啊。可是他，你在房间里待着，喜欢待房间里待，前提是，你有各种零食，有手机、电脑、投影 ，everything。他只有睡觉，他的零食都没得吃。而且他很喜欢出去玩，你不喜欢出去玩，但是他很喜欢出去玩，就觉得他很可怜，因为主要还是有一个原因，主要就是他今天一直在叫想出去玩，他就叫妈妈，他就这样叫了。这辈子一定要努力，给我们丢丢住上一个500平的大别野，好不好？但其实说实话还是一样的，你也会觉得别野很脏，然后他会乱跑。不会吧？太大了，都有大别野。你整个别野你都是光脚走？不是，你都有大别野了，你请不起保姆、啊、阿姨，是吧？不是，我就抢，我做什么这种幻想？你
一巴掌扇醒。等我们买下房子的那一刻再说吧。很好吗？没住过不知道。好像也就那样了。看到我手机吗？这充电。你忘了。你还是把我手机给我。